主料：蒜苗100克，鸡蛋100克，辅料：油、盐。准备时间：10分钟内。制作时间：10分钟内。准备蒜苗适量洗净，洗好切断备用。鸡蛋打好，像不像两只眼睛呢？呵呵，放锅里发炒，然后盛出来备用。锅里加油，中火，然后放蒜苗，加盐，翻炒，然后鸡蛋倒入，成品来了。烹饪技巧：这道菜很合口的，蒜苗和鸡蛋搭配，有一种特殊的香味。这道菜不要焯太熟，不然蒜苗就老了不好吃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